又是周五夜，周五夜像惯例是我们的开箱夜哈。那我们今天伴随着垃圾车的这个 BGM 哈，我们来好好介绍我们这一期要开的枪。不过最近因为Nerf 在世界上各地都没有什么新枪推出，最新的应该是上礼拜在英国某个网站上面，还有美国的那个 Entertainment Earth 上面有出现几支紫色的那个 Fortnite， 还有一发的球枪哈。不过我们今天在介绍我们今天要开的新枪之前，各位可以注意到我们的后面的背景墙换了哈。那趁这个机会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家的背景墙。我家背景墙因为空间有限，所以我几面墙呢我是轮流在展示我的收藏。那我这一期我的心情呢是想要展示 Rival 哈。那 Rival 我是一个比较 full collection 哈，就是完全收集哈，从最基础的5发、7发、12发。然后30、40、50、100跟200，好，是完全收集。那现在这一期的墙面我是以蓝色枪当我的这个主墙面，上一期我们可以看到是红色墙面。那左边这边是那个白幽灵系列，好。那在我们的 Rival 球枪下面，我还有收集了一个那个小顽童，那个也是我们这个频道的那个主角，那个东东少爷。好，你可以下去了。好，那这边呢是我们那个。最近比较火红，刚刚上市的一些枪哈，那上面拍一半的是绿色的球狙，然后这支是红色的巨齿鲨，这支台湾应该不会上市。然后50周年的老一跟那个 Max Strike 的 S10，那这一把是那个第一支，我们前一期也介绍过，第一支那个张比的这个电动枪，下面是那个EC10的那个 Tracker 哈，那下面也是拍一半的是我们的火箭弹，还有没有拍到的这个加特林50发。那我们今天要开什么枪呢？我们今天要开的枪是叫 Rampage。那各位不要以为我是要介绍这一把 Rampage。那这一把 Rampage 呢，在2012年时候上市的哈，台湾方作叫做训火连发机关枪。那在2017年的时候，它出了这个 XD 版哈。那我手上这一把完整的哈是2017年的 XD 版。好 ，OK。那我今天介绍什么？我今天介绍2019年的。异色版，好，异色版。那2019年的异色版跟2012或者2017的XD版有什么不同呢？我想它的内构应该是承续着2016或2017的XD版的内构，不过它的涂装已经变成白色的。那最显著的不同是2012跟2016的那个 Rampage 版本呢，它是用25发的弹鼓，而这一把呢是用18发的弹夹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开箱试试看，看看它跟以前的 Rampage 有什么不同。走。我们就来好好来开这一支 Rampage 哈。那这支在开箱之前，跟各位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出生地哈。这把是从英国买回来的。这支目前在亚洲跟美国是没有上架的哈，也没有看到任何的一个电商或者是实体商店在卖这一把。好，我们先从外包装来跟各位做介绍。首先这一把枪名叫 Rampage 哈。好，刚才我又误讲它叫枪，我这边还是要呼吁一下。Nerf 它是叫 Blaster 哈 ，BLASTER， 好，它不是杠，也不是toy gun，好，它绝对不是枪，它是一个发射器。好，最近那个台湾的法律哈越修越严哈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一天把我们的 Nerf 给禁了哈，那就是很多同好的损失。好，各位看它右上角这边有写一个27公尺哈，那代表它是属于 XD 版的一个Blaster 哈。然后今年的所有的 Nerf 它都有写一个 Use Only Official Nerf Darts 啊，鼓励你用那个官方的这个子弹。好 ，OK。那因为它是欧版的，所以它很多欧洲国家的语言它都写在这边。好，整个它一共附了18发弹夹。那刚才我们在开场的时候有讲过哈，以前是用25发弹鼓，现在改成18发弹夹。好，那这把枪又多了什么呢？多一个枪托。那这个枪托跟我们的复仇者是很像的。好，跟复仇者是很像的。OK， 我们来看看背后。好，背后呢，它还是叫你要用这个官方的子弹咯。好，然后告诉你它有它可以 slam targets with a reflex but 18 darts barrels。好，它可以使用那个18发的那个子弹跟那个附有枪托，然后附18发子弹，然后它有一个可拆卸的一个 stock。好。然后 tactical roll 它的这有一个战术轨道，好，那18发的弹夹在这边，然后这边是 stand fire， 它可以让你做 stand fire 的哈。我们来看这一台的
这一把的这个生成哦，2018年的，好，这边有写2018年，这边看到哈，2018年 ，OK， 所以这是2019年上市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把它拆箱喽。拆完之后呢，大概有分成下面几个主要的部件哈，弹夹、那个发射器的主体，好，然后进弹的那个覆盖、枪托，好，肩托，我们还是不能讲肩托哈。OK， 那很明显，我们跟原本的 Rampage 有2个很大的不同点，一个就是使用了18发弹夹，好，以前是25发的这个弹鼓，另外它采用了有一个肩托，好，那以前是没有肩托的，那整支。乍看之下有很像那个复仇者的那个XT版那个白色涂装哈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试试看。那前几天那个我在那个玩具玩斗城闹了一个笑话哈，刚好我去逛玩具玩斗城，有一个家长带着小朋友，也买了一只这个灰机版的哈，蓝色的那一只，结果在上航试的时候，因为我一时没有注意到这个没有装上去哈。大家注意一下 ，Rampage 这个没有装上去呢，弹夹是没有办法激发的哈。好，装上去你看就拆不下来了，很难拆啦。那我们把枪托给装上去。好，那这一把呢，就是我们今年最新款的 Rampage。Rampage 这样算起来是第几把涂装呢？我来算一下哈。2012年有出2把嘛，哈，它有正式版跟XT版，然后有出了这一把3把，然后有出了一把那个爱死第4把，那应该是属于第4种颜色咯。好，第4种颜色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一把的那个设计哈。首先我们来看正面啊，那这把跟上一代 Rampage 不一样的地方哈，它除了它的那个涂装由金银蓝变成蓝白涂装之外，还保留这个 Rampage 的以前是白底黑字，现在是以前是白底黑字，现在是橘底黑字哈。那这边是一个卡弹处理窗哈，你一定要这样才打得开哈。OK， 然后关的时候它就会一起把它关起来。OK， 那这把跟上一把不一样的是它多一个 stock 哈，一个可拆卸的一个这个肩托，那这个肩托就跟我们的那个复仇者白复仇是一样的啊。OK， 好，那它设计有一个吊带点在这里，那这边还有一个尊严弹的放射处哈。那什么叫尊严弹？就是当你用尽子弹的时候，那敌方又太多，剩下最后一个子弹你要用来自尽的，就是放在这里。OK， 好。那上面有2个2节战术轨道哈，然后反面一样，传统没有涂装啊，多一个 Nerf 的 mark， 然后它的我看这个模具是不是果然没有错哈，还是停留在2011年的这个枪托是2011年，然后那个机身呢也是2011年哈，所以。很明显的，这个的内构应该是没有什么改变的。好，那刚才有没有提到说这个东西你装上去的时候就拔不下来了哈？那我刚才试了一下哈，应该是可以拔得下来的哈。你稍微这样捏用力哈，把它拆，它就可以拆得下来了。OK， 好，这把就是我们今天所介绍的 Rampage 的2019年蓝白涂装版。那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那个英国的网站哈，可以找到这一把。那整支如果我们装上弹夹呢是怎么样子？我们来看一下好了。好，变成这样子啦。有点怪怪的哈。好，由于它这一次的前面并没有那个可以装那个延伸前管的那个卡榫哈，所以我们等一下
我们就用另外一把测速器来测一下它的初速有多少。